4月15日，经过68天运转，武汉雷神山医院于15日正式休舱。据悉，经清理消杀后，雷神山医院各病区将贴上封条，但不会马上拆除，会保留一段时间。医务人员、管理人员、后勤保障人员、志愿者等代表参加当天休舱仪式。武汉市政协副主席、雷神山医院运行保障指挥部指挥长梁明向雷神山医院及6家医疗单位颁发纪念牌，并宣布休舱。我宣布，武汉雷神山医院休舱。记者在仪式现场看到，在休舱仪式上，22岁的小伙子胡志敏手持鲜花，单膝跪地，在众人见证下，向爱慕的姑娘曾莹莹成功表白。曾莹莹，我不只喜欢你，我更爱你。好，答应你。胡志敏说，从进入雷神山医院开始，同为武汉大学中南医院护士的两人并肩作战，日夜相伴，见证过彼此为挽救病人拼尽全力的模样。今天想借此机会表达对爱人坚贞不渝的爱情。一起并肩作战，一起感受过雷神山夜班的寒冷，一起感受过下夜班时太阳的暖意，我觉得这些都是对我们各种人生经历的一种考验吧。所以说我借此机会，可能会让我们的爱走得会更坚贞，好好的谈个恋爱呗。因为确实一起并肩战斗了有2个月嘛，还是蛮有意义的。一起拼过命的人都是战友，都是雷神战士。雷神山医院是武汉参照北京小汤山医院模式新建的第二座专门集中收治新冠肺炎患者的医院，开设病区32个，实际开放病床1400余张。自2月8日正式启用以来，来自9个省市、16家医疗队的3000余名医务人员累计收治患者2011人，其中重症和危重症1000余人，康复出院1900余人。武汉雷神山医院院长王行环表示，来的时候有2个目标，一是尽快收治病人，降低病死率，二是所有战友平安回家。这2个目标得以实现，是所有雷神山战友共同努力的结果。雷神山医院后续病区管理工作将交由武汉市东湖医院负责。在雷神山医院战斗2个多月的武汉市东湖医院医生陶全将继续坚守。他表示，将带领东湖医院同事熟悉情况，把雷神山医院交接好，保管好，过段时间还会对雷神山医院进行多轮专业全面消杀，确保安全。希望那个医院能够早点关，那武汉的疫情就结束了。他说我们是抱着这个希望来了，现在没想到真的到这一天的时候，心情又是很复杂，一个是战友情，一个是对这个医院的感情，因为我们是看着这个医院建起来的，然后到送走了最后一个病人，所以很不舍得他。然后我们把他整体封存了之后，病区近期也不会进来了，就像离开了一样。